对啊，人在江湖不要讲究一个义字嘛，我就这么走了，好歹也给小呆瓜留个字啊。太阳下山明早依旧爬上来，花儿谢了明年还会一样开，你的小丸子一去不回来。奶奶啊，您还没有放出消息去吧？奶奶啊，放出去了。再放一次消息，听说刀不是他拿的，就说那是一场误会。奶奶，他三番五次的救我，我们不能这样对他的。不，他不是这样的人，他不是，绝对不是。帝君，奶奶，您不了解他，您看错他了。我们沈家自诩仁义传家，怎么能做这样不仁不义的事呢？够了。在我们睡觉之前，我们相互认识一下吧。先从我开始，每个人说说自己的姓名、出生的时辰、祖籍，还有自己的性情以及进宫的愿望，好不好？我先说，我叫冯源，我爹是冯后世，我是七月初九生的上党陆县人。我这个人吧，我就是爱说话，反正没有人不喜欢我的。臣妾与你就是在这个日子相识的，那个时候我还是阳娥公主家的歌女，一下到公主府上，我就站在公主背后，陛下目不转睛地看着我，公主叫我伺候你更衣，我们就此定亲，陛下咬的牙痕至今还在我的脖子上。真想你现在是在梦中，真想你爹来了，他就在你的身边。真想抓住你爹的手。叔叔，我执意不肯悔改，他会将此事上报天庭，到时候刘彦昌怕我会受到天庭的责难，他就……刘雪，你就别再为赋新词强说愁好吗？这一次我也没有决定要不要和无情一起去灭倭寇，而此次任务的出行又有一定的危险，我只是担心师兄。哎，那你到底是担心冷血还是无情啊？是不是两个都担心啊？小花，我的心里已经够烦的了，你就别再唯恐天下不乱了，好不好？你不用担心，我和无双妹妹已经在外面布好阵了，也许能够抵挡过去。假如今夜土阵被破了的话，杨大哥，你揣好这块锦帕，假如你真的不幸落在李莫愁手里的话，你把这块锦帕拿出给他看，便能保住你的性命。那时候我在太子殿下心里就像蜻蜓点水一样，说划过就划过了，可是太子殿下在我心里却保留了很多年。我现在嫁人了，太子殿下也娶了别人，我们是不是能把这种感觉一直保留在心里呢？等我们老了的时候，一想起来也会很温暖，这样不是比在一起还好吗？好了，你们都是小海的朋友，叫我云朵也可以，不要总叫我姐，我有那么老吗？坐吧。哎，刚刚听你们说什么姐弟恋，谁呀？圣官，我们家小海从来没有谈过恋爱，他现在有自己喜欢的人了，麻烦你帮帮他。谁说的？姐，我哪有喜欢的人？我跟楚雨荨。哎，我又没有说楚雨荨，你怎么知道我说的是他？第一呢，这是我的私事，麻烦你不要当闲事婆好不好啊？第二，不许多嘴多舌跟爸妈打小报告。第三，不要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，我跟小黎现在只是好朋友。第四，不要告诉爷说，对不对？
我告诉你，慕容云朵，叶硕是我好朋友，你要敢伤害他。我也警告你，慕容云海，你要敢在我和叶硕之间挑事的话，我绝对饶不了你。还有，你要实在挑的话，我也不怕你，因为我和小黎现在只是好朋友，吃个饭而已。我现在想睡觉，晚安。分手就分手，你是不是傻呀你啊？你到现在都没有看出来吗？周志红就是想用孩子来牵住你，你就是他出国的跳板，你傻了吧你？看什么看？喜欢三两句就能说清，为什么总是浪费表情？我们不是植物人吗？你才植物人了呢！你脑袋瓜子里长草了吧你？是啊，正如你所说的那个样子，倒不一定是把脸拉长，倒也不一定是笑容满面的。没关系，我欣赏你这种小和尚。就是夫人旁边那个侍婢，刚才他们来的时候啊，我看得清清楚楚，这个脚印就是展少侠一直留意的那个。夫人旁边的那个，眼神锐利，神神秘秘，皮肤白白，亮亮丽丽的，是婢的张娇真人，屠苏乃执剑长老之门下，按照门规，处决门中弟子，应该先请其亲传师父前来商定，押后再议也不迟。因为你从来都不撒谎，听夫曲的话，赶紧离开天庸城，等到主人出来，或者是你师兄回来之后，我们会查清前因后果，还你清白，到那时你再回来。记住，在外面这段时间，一定要压住你的煞气，保住自己性命。十三年前，谢玉与夏江串谋，另一李姓书生模仿赤焰军前锋大将聂风笔迹，伪造密告信件，诬告赤焰军主帅林谢谋反，欺瞒君主，此其罪一也。为坐实诬告赤焰军内容，断绝往来信件的来源，谢玉率部伏击聂风前锋营，令其全军覆没，并嫁祸林帅，此其罪二也。娘，谢玉在行军途中谎称林谢要兵发京城，骗得皇上兵符，与夏将伏兵梅岭，趁赤焰军与大余军血战力竭之际，不宣旨，不招降，出其不意大肆重怒，令七万诸魂冤葬梅岭。事后却谎称赤焰军谋逆抗旨，不得不就地剿灭，此其罪三也。你可知道，皇上欲册立太子之时，并非问朝廷文武，而是问站在你眼前的平阳公主。我即使如你所言手揽前庭后宫，那也是皇上对我这个姐姐的信任。你不要以为身怀龙翼就可以任意妄为。以前有个王夫人，甚得军心，又诞下皇子，当日风光宠爱比你更盛，如今他的下场你不妨可以去打听一下。本公主既然能捧你上天，也可以随时把你踩在脚下。嫔妾自幼在宫中伺候，早就知道太后是最好的性子，凡事从不过问，可偏偏嫔妾一时不稳就被太后抓着不放，想必定是有人挑唆的。娘娘救救嫔妾吧，嫔妾不想被冷落深宫，不想再被送到倚梅园被人差遣了。娘娘，皇帝哥哥，我不愿意嫁到云南去，我求你收回圣旨吧，我求你收回圣旨吧，求你了皇帝哥哥。皇帝哥哥，我想让小桂子陪我一起去云南，要不然我死也不去。好，让他多陪你些日子，等你一切习惯了再说。我要他永远陪着我，不让他回来。你没弄清楚状况吗？陪老孙出去应酬的是刚来的小蜜桃，人家才20岁，全身水嫩，像刚摘下的新鲜蜜桃。你是明摆着整我？没错，再敢翻我的存折，我就整个你踏不进白鹿门，让你的老孙给你打一个铁碗，出去讨饭吧。妈妈也曾经问过我这句话，她问完我之后，我自己又问，这是何苦呢？可是在戏院见到你的那刻起，我就深深地陷进去了，我越挣扎就陷得越深，直到最后我连挣扎的力气也没有了。
姐姐，近日身体如何？旧疾可有好些？谢皇后挂念，一切都好。哎呀，陛下可真是不会疼爱姐姐，每次出征都要带着姐姐，就连接待外臣也要带着姐姐，就这么颠簸劳累下去，身体如何是好？谁知道姐姐就是这样劳心劳力，还惹来众臣不满。果然还是我认识的宣华，以前你就是出了名的冰山美人，许久不见，变得愈发美艳，也愈发冰冷。你到底想跟我说什么？自从你做了皇上的女人，我做了太子妃，咱们姐妹俩已经很久没在一起好好聊天了。我想你在深宫之中日夜服侍病重的皇上，身边肯定连个好好说话的人都没有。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私自下界。唐圣僧，小仙管束不严，让圣僧受惊了。仙子言重了。孽畜，快现出原形。大圣有所不知，那国王之公主原是禅宫之素娥，18年前她打了玉兔一掌，便私凡下界，投胎于国王正宫皇后之父。这玉兔怀那一掌之仇，故才趁我不备走出广寒，抛素娥于荒野。烦请你回去告诉我哥哥，咱们亡国移民能捡回这条命已经是万幸了，又何必如此的折腾。我这么做是为了我的哥哥，为了我的儿子，也是为了我们殷家。娘娘您好糊涂。你不要再说了，这宫里到处都是别人的眼线，最近你不要再来找我了，也不要来告诉我殷大人最近想要怎样。退下吧。对了，是是这么说起来，当时好像真的是有这么一个鸦片案，当时满大街都传得沸沸扬扬的，成为美谈呢。那主犯呢？听说是畏罪自杀了。那个主犯姓什么呀？这么多年了，我哪还记得住啊。既然皇帝能够独立处理朝政，哀家倒是落得清闲，退居后宫颐养天年。不过皇上要答应哀家三件事：第一，处理国事切不可一人独断，一定要和阁臣商议；还有，如果用兵超过5000人，一定要告知哀家，哀家会收回调兵勘合，自己管着。郭伯母以前不愿意教你武功，本意是为了你好，可是没想到却害了你。坦白说，以前我不喜欢你爹，所以呢对你有偏见。不过你放心，以后郭伯母一定会将毕生的武功全部都传授给你，好不好？郭伯母，其实我也有很多事情瞒着你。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。不过郭伯伯一向对你视如己出，记住，以后一定要争气，千万不要辜负他对你的期望。李曼青，你要将他带入府中住下，我没意见。你要认他做儿子，我也没意见。但是我绝不会同意你将他带进祠堂。你可别忘了，我才是你明媒正娶的妻子，而你带回来的那个，永远只是一个见不得光的野种。